欢迎来到学用数学，数学有用。今天要看家中科学班108填充11这道题。那这边呢有一个这个三次的，有一个三项的四次方。好，那这边也有一个，但是稍微注意一下呢，这边跟这边正好差个负号，所以在做计算的时候呢，我们先做个代换 ，x 先让它是根号 13，y 的话呢是这个3减根号2。好，所以呢，原式我们这里可以看成什么呢？根号二分之这个是x 减 y 的四次，再加上呢，根号二分之 x 加 y 的四次。好，那这个四次方呢，它会是这个14641。好，那14641之后呢，减跟加，最后它只会留下这个偶数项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呢，可以先化简一下，根号二的四次方。这边会变成的是那个2的平方。好，那这边有两倍的，会得两倍的 x4， 然后呢减掉什么呢？减那边加上那个641，就是 x 平 y 平加 y4。好，然后呢接下来就是一些纯计算而已。x 平等于 13，y 平呢就等于这个是那个9加2减掉呢这个是6倍的根号 2， 等于11减6根号 2， 好，那后面呢就是真的是只能纯计算，所以 x4 次方就变成169，然后再加上6倍的13，那乘上 y 平就是11减掉6倍根号 2， 然后再加上 y 的4次方，好，这边再把它平方 121， 那减掉132的根号 2， 然后呢这边再加上这个72。这边通过一些计算整理呢，这边可以得到是12220，然后呢再减掉什么？减掉600根号2。好，那这边再整理之后呢，就变成610减掉300根号2，所以 A 就是610，那 B 的话呢就是-300。对这道题呢要有一个小观察，就是注意到这两个差个负号，通过代换，我可以让式子呢稍微简洁一些。但后面的计算呢，其实还是有点复杂，所以在计算的时候要稍微留意，才有机会拿到分数。